冰箱搬到户外，是不是精致露营的天花板了？朋友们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适合户外露营的冰箱，来自 HCK 哈士奇。目前市面上的露营装备、保温设备，一般保冷能够达到1.5天就已经算优秀的了。而哈士奇这款露营冰箱，放置4瓶550毫升冷冻水，断电后完全融化，可以维持48个小时，15分钟可以快速达到0度，以在户外解决你的燃眉之渴。环境温度25度的情况下，冰箱内洒水10到15分钟，水珠凝结成冰珠。这台哈士奇冰箱外观轻奢复古，精致感满满。别看外观这么小，容量可不小，可谓是小身材大度量。容量可以达到16.5升，550毫升矿泉水可以容纳16罐，330升罐装可乐可以容纳30罐，轻松承载你的户外美食梦想。此外，这款冰箱还有专门针对户外而设计的点烟器接口，适合轿车、SUV、货车等各种车型。有车用12伏、24伏，也有家用220伏的电源线可以选择。户外露营在遇到各种地势、气候不同的自然状况时，设备的表现也极为重要。这款哈士奇的户外冰箱有密封门扣设计，防漏冷、抗颠簸，爬坡角度30度无惧颠簸，更是贴心设计了隐藏式金属拉杆，搬运更省力。底部是硅胶强化轮子，在日常生活中也展现了超高的实用性。拥有了它，夏日露营再也不用为冰镇可乐和食物保鲜而发愁了。这么一款精致小巧的户外露营冰箱，确实能给户外带来非常精致的体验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评论区里告诉我。